据台湾媒体报道，46岁吴大伟情史丰富，从林熙蕾、孟光美、赵薇、张本宇到徐怀钰都是美女级明星，但近年他口味改变了，改爱小20岁圈外那妹，异地吊交往一年多。吴大伟15日傍晚6点多与穿戏肩带低胸小洋装的女友现身东区巷内，他手提黑色大袋子，似乎刚与女友去了购物，然后打包他回到敦化南路商住大楼。女友小露酥胸与美腿，皮肤白皙，长发大眼，目测身高约160公分左右，与吴大伟年纪相差至少20岁。只是吴大伟演艺重心移至内地，加上至今仍抱不婚主义，肩带妹能否把浪子收服难有定论。娱乐99整理报道。